大家好，今天要来分享青蛙的任务给你们看啦。首先，青蛙观察日记这里这个第一个，这个是在说要尝试捕捉五只黑斑侧泽蛙。再来第二个，这个是要寻找青蛙的标志，就是要寻找十张贴纸。我有拍影片，大家可以点上方链接去观看。再来第三个，这个要使用饲育场，简单来说就是买这个。这个饲育场的箱子，然后把它摆在家里，就可以解那个任务咯，而且只需要新币2400元，很便宜。第四个这个呱呱签到板，就是要第四天的时候才可以领到的奖励。再来这个要捕捉箭毒蛙，就是要抓一只箭毒蛙。如果要看怎么抓的话，也可以点上方链接去观看一下影片。再来这个要捕捉戴王冠的青蛙，要记得一定要戴王冠哦，普通的青蛙是没有的。再来这个就是要捕捉五只蝌蚪，蝌蚪要怎么抓也可以点上方的影片去看一下。再来这个是呱呱青蛙的玩具，在二级箱子就会有呱呱玩具咯，后面会展示给你们看一下。再来这个就是要到青蛙风格去抽奖，到这里蹦蹦跳跳青蛙去抽奖，抽奖一次以后就可以解那个任务了。然后这个拍下巴拿马金蛙的照片，如果你有抓到的话，就像汉克这样子把它拍下来就可以解了。那如果你没有青蛙的话，你也可以去别人家，像现在汉克他家有，如果你是他的好友，你就可以去他家拍咯，他已经摆设出来了。像医生就是这样子去他家拍了一张照片。再来这个要拍下东方灵蝉的照片，也是一样的方式，就是拍下那张照片就可以解了。然后这个贩卖昆虫来赚取3000的新币，就是到露营场找他，找乔治布鲁这个 NPC， 把你的昆虫卖掉，卖满3000块就可以了。那接下来就来开箱给你们看啦。这次的奖励还不错哦，都有钻石可以拿，还有一些新币可以拿哦。好，来开箱第一个啦，拿到了一个连夜的帽子了，还有钻石20颗哦。再来是拿到了呱呱的玩具了，然后这个是池塘的钓鱼场。再来最后一个箱子可以拿到呱呱的吊带裤，还有呱呱的鞋子。那这个钓鱼场非常的巨大哦，官方这次真的超佛心，你只要解完这个任务，你就可以拿到这个超大型的钓鱼场哦，超大一个的，还可以在里面游泳哦，超好玩的，大家一定要来解完这个任务咯。喜欢请按赞订阅，下次见咯，拜拜。